我妈伺候了瘫痪的奶奶10年，她稍不顺心就对我妈拳打脚踢，还故意拉一裤，都是要我妈收拾。我爸和叔叔一提出要接替我妈伺候她，她就闹自杀。10年了，我奶越活越精神，我妈却在我高3年猝死了。喜庆的升学宴变成了妈妈的葬礼，我哭得晕倒在灵堂前。再次醒来，我竟然变成妈妈，还回到了10年前。耳边传来爸爸的声音：启芳，这个月妈就辛苦你了。行，我一定好好伺候这个恶毒的老太婆。这是妈妈伺候中风瘫痪的奶奶第10年。我高考结束，考上大学，天真的以为可以让妈妈享福了，可妈妈却猝死在我升学宴的前一天，毫无征兆。原本喜庆热闹的升学宴变成了妈妈的葬礼。我跪在妈妈的遗照下，整个人像木偶一般。外面吹锣打鼓的声音夹杂着阵阵哀乐声，此起彼伏。爸爸忙着招呼来吊唁的客人，亲戚们忙着打麻将。吵闹的灵堂里，只有我一个人安静的跟个哑巴一样。我抬头对上照片上妈妈微微含笑的眼睛，我再也抑制不住，放声大哭起来。而那个害死我妈妈的罪魁祸首，我的奶奶却还在说风凉话。严启芳这个短命的，说死就死了，以后谁来伺候我？死也不挑个时候，净挑热闹的时候死，还在那哭什么哭？还不来给我推进去？你们想热死我这个老婆子吗？我妈还在的时候，她就处处折磨妈妈。在我妈吃饭的时候，故意拉一裤，都是让她收拾；在我妈洗澡的时候，故意打开浴室的门，然后又开始辱骂我妈，稍不顺心就对妈妈拳打脚踢；又在爸爸回来的时候，诬陷妈妈虐待她。可二叔和小姑提出要接她走，她死也不走。我捏紧拳头，第一次有种想杀人的冲动。我的妈妈明明才40多岁，正值壮年，就是因为她的折磨，才会累到猝死。那个短命鬼死了就算了，以后就让她来伺候我，一个赔钱货。考上大学还想飞上枝头变凤凰了，买晶晶还不过来推我进去。我爸走过去推他，他一把打开我爸的手，指名道姓非要我去伺候他，谁去都不行。我视线模糊，眼泪像决堤的水一样止不住。我想撑着身子站起来，即便冒着大不孝的名头，今天也要打死这个老不死的恶魔。可下一秒，我眼前一黑了，冤了过去。再次醒来，我竟然回到了10年前，还穿进了妈妈的身体，成了她。这时候奶奶刚中风偏瘫，只能坐轮椅。我爸和小叔、小姑商量请护工，原本大家都达成一致了，可护工才照顾奶奶没几天，就被奶奶怪脾气弄得辞职了。前前后后换了5、6个护工，没一个能忍受奶奶的脾气。小时候我一看见奶奶就哭，她长得凶神落差，还动不动就扇我耳光，踢我后背。更小的时候，她还曾将针插了我的身体，我的小臂和大腿上，至今还留有针眼大的疤痕。所以一开始，因为没有护工愿意干，要轮流伺候奶奶的时候，我妈闹了很久，坚决不让我奶奶进我家。可我爸是个愚孝男，还孝心外包，非要接奶奶回来。他说：启芳，照顾妈每家轮1个月，你就忍忍吧，我不能放着自己的妈不管啊，那还不得让人把鸡蛋骨戳断。我妈在我爸的画饼和气球下妥协了，也是为了更好的照顾我。而今天正是奶奶被接到我家的第1天，爸爸的声音传来：启芳，妈这个就辛苦你了，我马上要跟包工头去外地做活了，明天就得走。此时的奶奶还没有表现出她恶毒的一面，只是歪着嘴流口水，畸形的脸上扯出一个笑容。大儿媳妇，我给你带着鸡蛋。我学着妈妈的样子点头，笑了笑。好，爸，国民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发誓，保准把这个死老太婆往死里伺候。我变成了妈妈，可现在年纪8岁的我，却成了呆子。我将小我送到外婆家，让她先在那边待一整，我要先给这个老太婆一点教训，再把她彻底赶出我家。离开时，我碰见了会算命的3外公，也就是妈妈的3叔，他拉住我，用手点的点我的眉心，神神秘秘道：3个月，你只有3个月，必须归位。我跟他什么3个月？他又否认他刚才说过话，神圣叨叨的，我没管他，径直回了家。老太婆没什么耐心，还没2天，她就暴露了本性，饭菜不合她胃口，她就骂天骂的，炒菜里吐口水。我在看招聘信息，没听见她喊我，她就故意摔东西。我去卫生间洗澡，她突然操控轮椅过来打开门，洗那么干净，给谁看啊？水不要钱啊？我没理她继续洗，她就用晾衣干关的热水器，温热水突然变得冰凉无比，冷了我身子一颤，我就着冷水快速冲干净身体，急忙穿好睡衣，温外转来一阵接一阵的重把，洗，老子让你洗，你洗个毛！老太婆一边骂一边哈哈大笑，还叫门锤的咚咚响，我心中一阵苦涩，原来妈妈这么早就开始被她折磨了。那时候我还小，我竟然一点也没察觉到这些，还不滚出来，磨磨唧唧的。我打开门，却没有关花洒，动作迅速的把老太婆推了进去，然后死死拉住卫生间的门，让她没办法开门出来。老太婆在屋里被冷水冲得哇大叫，严启芳把门打开，等老子出来弄死你，你一个爱签刀的！我就当听不见她的话，但我就是不开门。10分钟过去，老太婆在里面骂累了，也被冷水冲得难受了，语气开始软了下来。严启芳，你马上放我出去，我保证不给国民说，再不让我出去，我就让国民打死你。哦，那你给他打电话吧，等他回来，我就放你出去。我死死的拉着门把手，他坐着轮椅上，自然是拉不过我。老太婆气急了，竟然用头往门上撞，试图把玻璃门撞开。我思量之下，还是决定开门。她要是撞出好歹，到时候进了医院，家里又得给她缴药费。我突然放开把手，老东西因此而向后倒下去，半靠在墙上。我将他拉起来，推到阳台，给他换了身衣服，可不能让他生病。老东西出来之后，居然没有报复我，反而是安安静静等我换衣服。思来想去，我还是要去找个工作。我妈因为要照顾奶奶从纺织厂辞职，家里就靠我爸一个人赚钱，他没有经济来源，就没有话语权。
带着我也不敢轻易离婚。我爸赚了点钱，很少花在我们母女俩身上，他赚了钱就给奶奶买新衣服，买电动轮椅，买保健品。我和妈妈什么也没有，就连过年都没身新衣裳。这种男人要他干什么？我一边得老东西换衣服，一边思量明天就出去找工作，真上找不到我就去城里找。我一天都不想再看见这个恶魔。衣服刚换好，老太婆就趁我不注意扇了我一耳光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老太婆一边骂一边打，动作快极了。贱人，你敢用冷水冲你婆婆？年轻的时候老子能收拾你，现在一样能弄死你。老太婆长期做农活，力气不小，扇了我眼冒金星。我连忙后退了几步，她又操控轮椅靠近我，继续用手捶我的腿。我将她推到阳台的角落，用废弃的塑料瓶卡住轮椅的轮子，让她动不了。身上的疼痛让我内容的酸楚又多了一分。妈妈不仅被她辱骂虐待，还一直在挨她的耳光和拳头。妈妈当时是不是以为照顾老太婆真的会每家人1个月？可惜小叔来接奶奶时，她闹自杀不愿意走，非要赖在我家。最后照顾奶奶成了我妈一个人的事，小叔小姑每个月给钱，正因为给的钱奶奶一不高兴，他们就怪我妈没照好老人。我爸不仅不帮她说话，还总埋怨她不上班在家享福，一点小事都做不好。我忍住眼泪，抓着老东西的衣领左右开弓，狠狠地扇了他几个巴掌。他打过妈妈的耳光和拳头，我要他全部还回来。老东西一直不停地用手掐我，还不断地用污言秽语骂我，我却像是没有感觉一样，硬是扇到手麻了才停下。等我再看他时，才发现他已经被我扇出了鼻血。哎呦，杀人了呀！媳妇杀婆婆了！你敢打婆婆，你不得好死！你要遭天打雷劈啊，不得好死吗？那就来吧，我不怕！我恶狠狠地瞪着他，阴森森地说，还是先担心自己吧。国民可是要半年才回来，我爸是泥瓦工，常年在工地，1年就回来1-2次。我歇口气，准备继续收拾他。我不信我一个健全的人还干不过他一个瘫痪的。你不是用针扎金金吗？你说扎了就会生男孩，那我今天就试试，看看你会不会因此多个弟弟。老太婆的惨叫声一次高过一次，我只是让她痛，却不会让她受伤。我才跟她相处了不到1周，就被她变着花样折磨了无数次，不敢想象妈妈生前被她打过多少灌光，经过多少折磨。可妈妈从来不跟我说，她只是在爸爸回家的时候跟他哭诉，求他把奶奶送走。爸爸每次都是答应的快，但从来没有真正想过送走奶奶。奶奶不需要他照顾，他又能拿小叔小姑的钱，又可以得一个大孝子的名声。妈妈没工作，性格软弱，就这样被他单念了一辈子。你敢虐待我，我要报警，把你抓进去坐牢。我要给国民国城打电话，让我儿子弄死你这个贱人。我不管老太婆的咒骂，自顾自得出了门。这个婚事必须要离的，工作也要找，自己手里有钱才是硬道理。我坐车到城里，挨个看工作，看到一家商场招营业员，要求对服装材质了解，性格热情开朗，口才伶俐。妈妈之前是纺织厂的女工，应该可以应聘服装品牌营业员。可我对服装没有了解，只能找了个网吧，临时恶补服装之时。于是我准备回家找出妈妈最好的衣服，等脸消肿了，就去面试这个工作。走到门口，我发现家里的门竟然是大开着的，屋里传来一群人吵吵闹闹的声音，还有老太婆呜咽的哭泣声，其中一个声音特别大，我一下就听出来是小叔。严几方竟然敢打你，妈，您别怕，有儿子给你撑腰，等他回来，我弄死他。就是儿媳敢打婆婆，他反了天啊！今天非要好好教训教训他。随即传来噼里啪啦的声音，这群人竟然开始打砸家具了。砸了也好，我正好搬出去，在这家里一天就要被当做免费护工加出气筒。于是我默默拿出初代智能手机录音录像，然后拨打了110。警察赶过来时，一群人正砸得起劲，还一份甜音的感觉自己做了好事。我跟在警察身后走进去，屋内一群人瞬间鸦谢无声。警察同志，就是这群人，他们私闯民宅，非法入室，你看，他们把我家都砸了，简直是强盗。小叔也就是马国华是第一个站出来抢声的。严奇芳，你虐待我妈，我还没追究你的责任呢，你还敢恶人先告状？什么虐待？你有证据吗？10年前可没谁家会想到装监控，而我和老太婆身上都有伤，我跟婆婆闹矛盾，我们打了一架，我就出门买药了。我晃晃手上的药，我早猜到他会用作鸡叫人来，只是没想到人来的这么快，我不过出去半天而已。同志你看，我脸还肿着呢，手臂和腰上都是对婆婆掐的淤青，难不成她打我，我还不能还手吗？没这个道理。马国华用手指着我，要不是警察拦着他，就敢动手，放你娘的屁！谁知道你出去鬼混，被哪里的男人掐的？就是你凭什么诬陷老人？国民有你这种媳妇，真是倒了血霉。要再过去，敢打婆婆早被乱棍打死了，来给老东西撑腰的亲戚们也跟着帮腔。行了，都别吵了。警察把马国华拉到一边，你们私闯民宅，恶意损坏他人财物，跟我们去警局走一趟。不是，同志，我们怎么就私闯民宅了？这是我哥的家，我凭什么不能来？就是啊，同志你不能和稀，你丫是老太太给我们开的门，老太婆也赶忙出声，小同志他们是我请来的，你不能乱抓人啊，他算什么东西？这房子跟他有半毛钱关系吗？我轻车熟路的去卧室拿出房产证展示给警察，房产证上有我名字，我是这家户主，他们没有经过我的允许就进入我打砸家具，这就是犯法。以马国华为首的一群人还想挣扎反抗，被警察一吼闭嘴，再不配合我们就上手铐了。最后一群人都被带去了警局问话，我坚决不和解，只要我把他们惹得越生气，离婚成功的可能性就越大。马国华在警局还在对我进行问候祖宗的辱骂，我不回答，只是继续用手机录音，他说的越多，到时候就能敲诈更多钱。
对于马国华这种铁公鸡来说，要他的钱比杀了他还难受。在马国华的骂声中，我这边的情况也跟警察反馈完成，我有录音有录像，虽然手机画质很糊，能看清人就行。由于证据充足，要是我起诉，马国华必然要进去蹲一阵。警察劝马国华尽量和解撕了，你嫂子要是起诉，你不仅要赔钱，还要进去，还嘴硬什么？赶紧跟人家道歉。马国华犹豫了半天，有些不相信的看了老太婆，小同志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是我让他们进来的呀，我是这家的主人，我让他们进来也不行吗？老太太，您说了不算，房产正常没您名字，您还是好好劝你儿子，赔钱总比蹲局子好。马国华这才慌了，他手一紧，将桌子扣得滋滋响，但仍然很嘴硬，有本事你就去告老子，老子不怕你。我爸这人也是个爱和稀泥的，要是等他回来，这官司必然打不成。他无限偏袒他的家人，因为他从未把我和妈妈当成他的家人。他不仅不会让马国华赔钱道歉，反而会逼着妈妈道歉。我心里虽然有些心虚，但气势却不能输，一定要让他着急害怕。好，我现在就去起诉你，我不要赔偿，我就要你坐牢，我拼了这条命也要把你送进去，不信你就等着瞧。我拿着立案回执和手机，甩甩袖子，气冲冲的往警局大门走。警察还在劝，老太婆还在耍无赖，马国华却没吱声。眼看着大门越来越近，我手心捏了一把冷汗。在踏出警察局大厅的那一刻，身后传来了马国华着急的声音，嫂子。我瞬间松了一口气，他终究还是怂了。最终我们在警察的见证下和解了，马国华答应赔3万块钱，3万不多，但赔那些就家具够了。不过我可没打算买新的，我要离婚。没过2天，我爸就从外地匆匆赶回来了。让我佩服的是，都闹成这样了，老东西依然赖在我家不走。我知道他心疼腰，加上我小婶脾气有火爆，他要是去我小叔家，只有受气的份，哪有在我妈面前当太后爽呢？他也不敢去小姑那，他去了会被小姑的婆婆打出来，我也懒得找人清理现场，这个破地方，我可没打算再待。我的天爷啊，都砸成这样了，马国华这个龟儿子下手还挺狠啊！我爸进门的那一刻，连脚都没地方下，老太婆双手使劲操作轮椅，立马靠近他好大。儿啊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妈差点被人打死了，你知道不？话也说完，老太婆就回头恶狠狠的瞪了我一眼。马国华应该早已经打电话跟我爸说了，他对这1200处，妈，你别哭，我这就来收拾他，看吧，马国民这人就是这样，不管什么情况都是我妈的错，奶奶永远没错。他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她是我妈，我能怎么办呢？你就不能让着她吗？非得跟她唱反调？你妈没教过你要孝顺婆婆吗？像我奶奶这种也老卖老满肚子坏水的老东西，让着她就等于她可以随意欺负打骂。马国民气冲冲的走到我面前，一个巴掌挥了过来，被我灵巧的躲开了，他的手只打到墙上，发出砰的一声。我拿着文件袋，里面放身份证、结婚证等一堆证件。离婚吧，马国民冷冷冷，他不会想到一向软弱能忍的我妈竟然会提出离婚。你说什么？是个男人就离婚，别当龟孙子，让我看不起你。我指着还在卖惨状哭的老太婆，歇斯底里道，这个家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你自己选，离，跟他离。他一个黄脸婆，又没工作，还带着孩子，我看他去嫁谁？这就是他们拿捏了我妈一辈子的理由。既然我来了，我就要彻底打破这个枷锁。老太婆推着轮椅朝我挪过来，又想伸手掐我，对我凶神恶煞的样子吓得收回了手。马公民站在原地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自己的老娘，一直犹豫不决，很久都没开口。老东西看出来他的犹豫，把轮椅转了个弯，朝着门口挪去。我不在这儿碍你们2口子的眼，行了吧？儿媳妇容不下我，儿子也不要我，我还活着干什么？我死了算了，免得给你们增添负担。在老太婆打开门的那一刻，我听见一阵叹息，马国明垂着头将他妈拉进了屋里。我成功面试到服装营业员的工作后，就搬进了员工宿舍。即便我已经搬出去了，但马国明始终不同意离婚。我磨破了嘴皮子，他就是一口咬定不离。老太婆也在背后煽风点火，到处放话，要耗我一辈子。想离婚没门，你现在滚回来伺候老子，我还能考虑让你少挨2巴掌。马国明手里有活，着急想出门赚钱，一个劲的让我回去。家里没了免费保姆，一个个都着急的不行。启芳别闹我行吗？你离了我，谁还会要你呢？你也不年轻了，我配滚！我愤怒的挂了电话。这个时候我妈明明才30多，怎么就不年轻了？她要是真拖着不离，我只能起诉离婚，律师费是一方面，流程长才是关键。老太婆说的对，我真的好不起，我不知道我还能在这里留多久，万一还没离掉我就消失了，那一切都功亏一篑了。正当我焦头烂额时，一个熟悉的人影出现在店里。你好，帮我拿一下这件衣服的 M 号。听见顾客叫我，我立马回过神，展开笑脸回来的好的。等我将衣服拿出来，递给面前的顾客时，才发现她竟然是张娜娜，马家村有名的情感骗子，专骗男人的钱和彩礼。只不过这时候她刚从上海回来，还是人人艳羡的都市丽人。她被曝光，都是好多年后的事了。娜娜，你是张娜娜？我一边帮张娜娜整理裙摆，一边跟她套近乎，顿时计上心头。你是马家嫂子。我跟张娜娜聊得热烈，一边跟她诉苦，看着男人赚钱却用不到，还要被婆婆欺负，一边又告诉她马公民在外面当包工头很赚钱。张娜娜表面上安慰我，眼神里却透露着精明的光，因为我奶奶在村里也是跟大家伙这样吹嘘的。小叔在城里打工，他说人家在国企上班，我爸明明只是个泥瓦工，他说我爸是包工头，一年能挣10万，实际上他一年往家里拿的钱能有3、5万都要谢天谢地了。这男人一年挣个10万、20万有什么用呢？我和孩子用不到他1分钱，可能外面早就有想好了，现在又拖着不让我离婚，就是怕我离婚分财产。
我掩面哭泣，张大大递过来擦泪的帕子，嘴角却止不住的上扬。从此之后，他变成了我们店里的常客，经常过来买新衣服。没过多久，他就不来了。同村的张大姐气愤地告诉我，张大大和我爸马公民好上了，俩人公然出双入对。我假装生气的在微信上大骂了张大那顿，随后拉黑了他。张大大的动作比我想象还要快，很快就传出他提出要结婚。张大大对所有人都保持同一套说辞，说他并不介意我82婚，只要人老实，好过日子就行。我不是那种虚荣的女人。这话简直深得农村男人的心，马国民很快就被他迷得团团转。只不过他要了20万彩礼，不给他就告马国民强奸。我不得不感叹，不愧是职业骗子，手段可真厉害。老太婆当然是不同意的，在她眼里，女人是最不值钱的。张大那可不是什么善茬，一边跟马国民卖惨，我不想跟你分开，国民哥。可是你妈，我一个黄花大闺女，就这么跟了你，你难道抛弃我？马国民哪见过这些招啊，心断话了，发誓非他不娶呢。老太婆气得要上吊，但这次马国民却没有拦她，还是他自己不敢死，终究是没能上吊，两个人的婚事就这么定了。马国民还真同意了20万彩礼，我想也不用想，他这钱必定是要去找人借的。张大那还提出指令政不办婚礼，为了省钱好好过日子。马国民这时候才记起还有个没离婚的原配，主动给我打电话，要我立马跟他去离婚。我假装气愤，一直不接他的电话，加上张大那的催促，他急得不行，一天给我打20多个电话。我终于开口，离婚可以，晶晶归我，你还要给我5万块钱，你真是趁火打劫。严启芳，我真是看错你了，管他看错不看错，他不给钱我就不离，他不再不表态，就等着张大那去告他强奸吧。记忆里张大大能骗这么多人，那是因为他的家人不是好惹的，谁碰了张大大不给彩礼，他们立马就能成群结队的打上门去，沾上了张大大一家，就别想过一天安生日子，等着吧，不同意就别想离婚，咱们走着瞧。电话那头沉过1分钟后，马国民答应了，行，我答应你。和马国民商量好时间后，我按时赴于民政局，但马国民却没有来，甚至连电话也不接。我慌了，接连给他打10几个电话，一直没人接。我找到原来的家，进去敲门，也没人应。隔壁邻居看见我，问道，启芳，你来找国民？哎呀，你婆婆闹自杀进医院了，一家子都跟着过去了。邻居说，老太婆坚决不同意花20万彩礼娶张奶奶进门，原本她只是想做做样子，吓吓马国民。由于他已经闹了很多次自杀，这次马国民可是真没管他，他心一狠，竟然驱动轮椅摔下了楼梯间，摔得头破血流。马国民一回来就将老太婆送去了医院，我听完也赶到了医院，这婚必须得离，否则以后不一定会有这么好的机会了。刚到病房门口，就听见马国民和老太婆在吵架，你不就是怕我给了彩礼没钱给你养老了吗？我早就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你就是偏心老幺，你为什么不就老幺家里住呢？他们让你住吗？原来他知道自己是不被爱的那个，只不过我妈替他承担了养老的义务，也替他承担了老人的怒火，所以他便装作不知道，板子不打到自己身上是不会痛的。你这个不孝子，你要死啊！你娶个狐狸精回家干什么？他不会做饭，不会洗衣服，你娶回来供着吗？老太婆咬牙切齿的对着马公民又打又骂，你不就是嫌他伺候不了你吗？当初启芳伺候你，你对他又打又骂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现在把他打走了，没人伺候你了，你就高兴了，你活该，我再也忍不了。冲进去扇了马国民一耳光，原来他一直知道自己的亲妈在虐待自己的老婆，他作为男人从来没有站出来过，哪怕是为妈妈说过一句话。想到这里，我又提着包包对着马国民打了几下，马国民，你不是人！我哽咽着，想到妈妈生前所遭受的种种，哭得不能自已，你简直连个畜生都不如，你怎么不去死啊你！我脑海里又浮现起妈妈冰冷的尸体，她死前该有多遗憾多痛苦呢？她甚至没来得及跟我说句话，就这么走了。我蹲在地上，越哭越大声，铜佛要将这段时间遭受的委屈都清晰出来。严启芳，你哭丧呢？过来把我扶起来，我要去厕所。老太婆依然理直气壮地使唤我，即便我早已经提出要离婚，我没理她，她就跟之前一样，故意拉一裤都是。马国民闻到排泄物的臭味，我这嘴干呕，几乎快要吐出来。病床上的老太婆露出了得意的笑容，我不可能会帮她清理。马国民是男人不方便，他打电话叫来的小姑和小婶，让2个女人帮着清理。小姑和小婶在病房里相互推诿，谁也不愿意去清理脏东西。你是他亲女儿，你不照顾你妈谁照顾？我又没拿她1分钱，凭什么要伺候她？我小时候她可没少打我，骂我是赔钱货。小姑叉着腰，只同意出1/3的医药费，其他一概不理。小婶捏着鼻子，嫌弃的看了看病床上的老太婆，也不愿意动手。进来查房的医生也捂着鼻子，说老太婆只是皮外伤，没什么大碍，她一去中风，并不会导致大小便失禁，让在场所有人都变了脸。最先发难的是小婶，她是最讨厌奶奶的，老不死的，你故意拉裤兜里，你做进谁呢？小姑一副我就知道的样子，没好气的翻了个白眼。听见了吗？你不是偏心2房吗？私房钱都给了他，人家骂你老不死的。马国民也瞪大了眼，妈，你简直太过分了，你把钱都给老要了。我适当的补了句，那又怎么样？她是你们亲妈，供着呗。这话一出，几人的脸色更黑了，直勾勾的盯着心虚的老太婆。今天谁先给她清理了，改天送进养老院去。老太婆慌了，挥舞着本就不太灵活的手，大叫道，我不去，我不去，那里的护士打人，你不去，等着美加拉1个月时，你这种人就是欠收拾，贱的。小神把老太婆骂了一通，试图把给钱的事蒙混过去。马国民此时却愤愤不平，大力的拉扯的老太婆，要她说清楚，你把钱都给老幺了，那我们就没责任照顾你，你到老幺家里去。小沈也不干了，当即回呛道，
就他的2、3万块钱，谁稀罕啊？穷的叮当想装什么大爷，这点钱恐怕也是老太婆唯一的积蓄了。我爷爷意外走了，他在农村又赚不到什么钱，你没良心，你2个娃都是我带大的，钱再少也到了你手上，你还要不要脸啊？面对我小婶，老太婆就只敢这样轻飘飘的回应几句，因为她知道我小叔不会向着她，她惹不起我小婶，够了，都别吵了，送养老院去，费用平摊。小姑听不下去，制止了这场闹剧，小婶气不过，甩甩衣袖走了，小姑后脚也跟着离开了。最后马国明只好高价找了个钟点工，给老太婆清理了误会。当天下午，他的3个子女就联合起来，将他送到了养老院。而我拉住马国民，提醒他张大那可等不起，拿着离婚证从民政局出来的一刻，我无比庆幸这个时候还没有离婚冷静期。虽然即便马国民同意了，这个婚也很难离掉。房子我没要，小镇上的房子不值几个钱，我只拿走了妈妈的贴身物品和该拿的钱，还有马晶晶，我拿到了自己的抚养权。这事说起来可真魔幻，距离我穿过来已经过去了2个多月，可我却感觉过了1个世纪那么漫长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在员工宿舍里给妈妈写了很多信，我不知道我哪天会突然回到原来的世界，也不知道妈妈在哪，但在我成为营业员的第1个月，我就拿到了销冠，因为我从来不会贴身跟着顾客，也不会一直催着他们买单，这种距离刚好的服务让顾客们更放松，下单率法提高了，我拿着奖金喜极而泣，即便奖金只有500块，我用这笔钱给妈妈买了个裸圈的金戒指，将它小心翼翼的包好，等了有一天妈妈可以回来戴上它。张楠楠那边也没让我失望，结婚没几天，马国民就被他催着出去做活赚钱。我知道他是想验证我说的是不是真的，如果马国民1年真能赚20万，他也不用骗钱了。马国民为了娇滴滴的老婆，在外地顶着烈日干活干得起劲，殊不知张娜娜早已经开始物色下一个目标了。谁会等着他呢？我将手里所有的钱存了张单子，没有密码，只要身份证就可以取钱。我接回8岁的自己，将他送去了学校，回来就听说老太婆在养老院打护工，被护工索赔10万，这事已经闹得全村皆知了，大家都在群里看笑话，甚至还有人为我说话，亏得我离婚离得早，脱离苦海。小沈赶到养老院，看见老太婆就给了他2个耳光，一个老不死的，你是嫌我们钱多是不是？再给老娘惹事，就滚回农村去，自生自灭。小叔就站在一旁不断的安慰着暴怒的老婆，看也没看到太婆一眼。小姑这次甚至连面都没露，也坚决说明不会出钱，因为小沈要求张大娜联系马国民，要求他立马回来商量对策。张大娜直接拒绝了，她可不像我妈那样傻，那样心软。她说马国民在外地挣钱呢，绝不会回来处理这些破事，护工拿不到赔偿，当场表示要起诉老太婆恶意伤人，最后竟然好说歹说赔了6万块钱。不过张大娜可是一毛没掏，她甚至还发了朋友圈，阴阳怪气小沈做人不行。小沈气得不行，找上门来大骂张娜娜，只不过我还没来得及吃瓜，就因为早上没吃早饭，低血糖晕倒了。再次醒来是在医院的病床上，我正想感谢店长将我到医院，却看见我妈坐在床边，正呼呼的替我吹冷滚烫的粥。我撑起身子扑到我妈身上，哭了个昏天飞地。妈妈，妈妈，不管你是人还是鬼，求求你别离开我好不好？求你了，妈妈。我说什么呢？臭丫头，一个低血糖给你饿傻了。我妈轻轻用手指淡了弹我的额头，我一下子就抓住了她的手，是温热的，真的是温热的。我妈还活着，她还活着，太好了，先把粥喝了，多喝到医院来了。我一边喝着妈妈喂给我的粥，一边不停的哭。哭完就想起小沈和张楠娜的瓜汉没吃全，于是我问妈妈，后来怎么样了？你小沈和张楠娜大打出手，2个人都进警察局了，后面是你爸回来把钱出了。张楠娜不高兴，好久没理他。我妈紧紧握着我的手，一边跟我讲之前的事，我感觉到掌心有什么搁住了，既然是我给她买的那个金戒指，我又激动又开心，又一次像熊一样扑向妈妈。原来我被婆从妈妈的身体里离开后，她在医院躺好几天，后面醒来后很多事都不记得了，她只知道她后爸已经离婚了。我妈很热爱服装营业员这份工作，她在那家商场一干就是10年，如今她已经是服装部的2把手了，手底下好管几10个营业员。张大大也不负所望，在发现我爸1年根本挣不到几万块钱后，就带着家里所有的钱跑路了。这是我爸甚至是好几个月之后才知道的，因为他常年在外地不回家，根本不知道家里老婆已经跑了。他拿着结婚证去报警，要警察帮他找人，却发现结婚证是假的，张娜娜给他的身份信息也是假的，电话早就注销了。他之前为了凑彩，跟我小叔和老马家的亲戚借了不少钱，现在一听说他被骗婚了，所有人都上门来找他还钱，他没办法，只好每日每夜的在工地干活还钱，最后累得晕倒在工地上，都没钱治病，只能回家休养。小沈因为奶奶让他破财了，一不高兴就进养老院扇他耳光，奶奶再也没了以往的臭的脾气，他不敢惹护工，生怕再次赔钱。原来那位被他打过的护工愿意继续照顾奶奶，只不过听说奶奶身上总是青一块紫一块的。我爸问他怎么了，他又说是自己不小心碰到的，也不敢说护工的坏话。后来他就闹着要回农村，宁愿回去也不愿再住养老院了。我爸他们几个子女只好把他送了回去，拜托隔壁的马三叔照看。去年疫情，马三叔养了，去医院住了1周，回去就发现我奶的尸体都硬了，提醒奶奶干嘛？你小时候他还拿针扎你，这辈子提起他我就生气。我只是问了句我奶的情况，我妈就有点微微的生气，我乖乖的喝着粥，不再说话。从医院说完水出来，我妈拉着我往商场走，妈，咱去商场干嘛？过2天就是你升学宴了，不得给你买2套新裙子。
我看你这饿傻了，以后上了大学，必须每天早上吃早饭，妈妈会打视频电话监督你的，小丫头。我吐了吐舌头，乖巧的点了点头，这下她要监督我一辈子，真好，全完完结。